正午時分，走進范阿嬤的客家麵店，80歲老人家正忙進忙出，收拾客人留下的湯碗，不假手他人。 以前我是兩個老的做啊，後來在我老公過世以後就給他們年輕的做啊。我是來插花的啦。 你是來插花的。笑說自己退居第二線，一說起麵店的招牌客家味，阿嬤的眼神卻又立刻閃閃發亮。這一鍋就是你的秘密武器了哈。 對啊。 油蔥酥，客家油蔥酥。 對啊，你炒得剛剛好。客家人做出來東西，大家吃的口味都會合意啦。 都會合意。 都會很喜歡啦。現在什麼人都吃啊，外省人、美國人都吃哦。 驕傲地說著華僑回國值班來吃麵，許多客人的忠誠度從40多年前延續到今天。看著每張被餵飽的臉，就是阿嬤最大的滿足。我吃飽了，客家話要怎麼說？ 𠊎食飽咧，啊，那個苗栗說𠊎食飽咧。苗栗是這樣子。 𠊎食飽咧。𠊎食飽咧。靠著客家麵店拉拔九個女兒，養育四代人，如今阿嬤晉升為阿祖，店面交給女兒掌管，要讓客家好味道繼續傳遞下去。𠊎食飽咧，𠊎食飽咧。